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阿美美。今天好像都没有直播哈，那今天就来到菜园里直播一下好了。那前几天我不是有用那个保利龙箱哈挖孔，然后来种空心菜嘛？那时候有种了一盆，后来又再多种一盆，那觉得种的不过瘾。那镜头可能有点模糊。那时候一共种了两盆，后来觉得不过瘾，可是又没有适当的那个保利龙箱，所以我就上网买了四个回来。那买了四个回来以后，我也很认真的把它挖孔，全部挖起来了，然后也很认真的把它种起来了。那都把它集中管理。那我带大家来看一下，今天主要就是要来看这些空心菜，可爱的空心菜在这边，各位可以看。一共有六盆。哦，那我种这些空心菜，那时候我也弄这些苗也弄了蛮久的时间哈，不过还是不错的，虽然有点辛苦，可是看他们也长得还不错。因为夏天嘛，就是空心菜应该是最好种的。那我想说，把它种一堆空心菜，这样如果说长得顺利的话，也是非常的漂亮。这个是第一次最早种的这一盆嘛，后来就陆续在弄，感觉也都有在慢慢长，也是不错啦。那当初我是买了一台斤的空心菜种子哈，然后弄一些来那个泡水，然后泡个几个小时，然后再来种，那成效还不错。那如果真的想要种空心菜的话，我是觉得买大包装的比较过瘾。像这个我种完，假设我下次要再种的话，我还有很多的种子可以拿来育苗。目前看起来这个空心菜是还蛮长得蛮顺利的，而且我觉得这样摆哈，这样看起来也是很整齐，也是感觉干干净净的，也蛮好处理的。这个方式我是用那种半水根的方式，应该是也是水根啦，只是说土的部分是用到当初哈，在那个放进去的时候有弄一些土味的，其实应该是水根为主啦哈。那也有给各位看过嘛，这里面是装土，不是装花泡炼石。里面是土哦，我不是那个我常用那个云菜公司的花泡炼石，不是，这是我是那时候也有介绍嘛，只是里面塞一些土，然后他那个又怕他那个土跑出来，所以那时候我用那个卫生纸或是厨房那个餐巾纸都可以，就是说稍微把那个底下那个洞哈，把它稍微弄起来，就是说土不会直接掉下去这样子，然后这让根慢慢顺利的哈，经过那个土，然后渗到那个底下去。那这盆是不是要看一下哈？对，这一盆是最早种的，最早种的，所以它最茂盛。好，有吗？拿高一点。啊，来，拿高一点。这个垂下来的这个都是根，对，垂下来的这个都是根，它会你会自动去吸水，没有看到啊？各位看这个，其实我跟各位讲，我这个是目前哈，我的营养液还没有买回来，我是用我家的厨余水，我是用那个应该是芝麻薄吧，芝麻薄水哈，然后就是说不要弄得太浓，我就放在这里面哈，就是这样长，目前是这样，我没有用营养液，对。那等到下一次哈种的话，再是不是要加一些营养液？基本上目前是用。基本上要观察它的生长状况啦，如果氧气不够的话，也会考虑跟它打空气的。因为现在真的很闷热。对，现在到底它根的发育情形怎么样还不清楚，刚开始。对，因为我们也是第一次哈。算是用这种方式也没有打气，所以也真正它的后续发展会怎样，是说根闷到烂掉呢，还是正常生长呢？其实要观察啦，也没办法说一下就看得出来，因为主要是天气太热，那个你看我这样讲就已经在流汗，可见这天气多热，那个植物也是一样，它不好的闷长。所以这总共是多少？15×6，九十颗。九十颗，这么小面积有九十颗。90杯不止颗，一杯里面有5颗
不止了，有时候可能七八克就是乱塞的就对了。哦，这样的话，九五就四百五，将近500克空心菜哦。会有这么多吗？对啊，因为你一杯就是那么多颗啦。对，这一杯基本上大概4-5颗跑。对啊，像这个5-6颗、7-8颗都有啊。可是随便都很多哦。对啊。随便看哦，这个2468，将近10颗。对啊，10颗，你90瓶就900颗了。对。那目前看还不错吧？这样看。嗯。嗯。那。其他的因为已经育了很多那空心菜苗哈，我想说那至于其他的小白菜啦，是不是要做实验？我想过一阵子，事实上我有再撒一些小白菜的那个种子的啦，到时候再看看。那先把这一批哦啊，看能不能很顺利的成长这样子。嗯，那目前我就是可能暂时就放在，就是打算放在这边就好了，也比较好管理这样。那如果真的它长出来的话，各位可以想象这个空心菜是一大片。嗯，对，嗯，应该是蛮有希望的啦。对啊，那当然我们种菜也是有很多方式啊。那像这边是植生墙的那个宝特瓶种植嘛，啊，那有的是移菜共生系统的啊，种菜方式就很多啊。可是目前我就是来跟各位介绍是这个。对啊，你这个盖子哈都不晓得现在水到底剩多少。水剩多少啊、哦、都不知道。对呀，有需要就变成你要跟它浇水浇到那流出来为止。嗯，对对对，对不对？会啦，因为每天都会上来嘛，那就一定应该基本上不会缺水，那我们一定会再跟它灌一些水。那水当然这是户外的嘛，流出来就流出来，这样没有问题。嗯，那现在是说刚开始种也没办法说长得很快吧，再过几天观察就会不一样。对。嗯、那空心菜其实，空心菜应该是说好种又好吃啦。那、嗯、啊，喜欢种菜的人，这个季节种空心菜是 OK 的。